小朋友，2022新北市永和区儿童创意绘画比赛开始哦。我们准备了丰富的奖品，欢迎永和区的小朋友一起来参加哦。这次绘画比赛的主题是我的幸福时光，我们这一家。征件时间从现在开始到6月30号为止哦。还有8场地外课程，等你来参加哦。活动详情请见新北市永和区公所和平之歌粉丝团。